腰心内容率先剧透。其实作为一个信徒，他平日当然是有一份工作，他一至六的工作是侍奉神定抑或侍奉马门呢？其实都可以分到的。大家都非常之不安的经文，就是你们要变卖所有那句周仔穷人。听到这一句经文，相信大家都会打个突，到底信徒需不需要真的说变卖所有呢？我想你都被人问过很多次。猪牛角尖的故事非常烧脑，听完之后会辣着你对信仰的团火。喜欢的话，麻烦你 CLS comment like 和 share 给你身边的朋友，齐齐猪牛角尖。我是主持人欣石，麻烦你啊。 Soul Podcast 有故事的声音。感谢主啊，我听牧师说试下凭信心做十一奉献，结果我妈咪的癌症真的医好了啊。为什么我十一奉献这么多年，最终我阿爸都救不回的？喂喂喂，点解呢？阿罗则士咧，嗰几个星期都冇分嘅。哎呀，乜你唔知咩？佢单案判咗啦，罪名成立啊！吓，佢信咗主好多年噶咯噃，我仲成日听佢上台讲见证，感谢主噶喎。佢好似好虔诚噶。以为多奉献、多祈祷就会心想事成，基督徒有冇样睇啊？信仰危机同你逐一拆解。信仰不像你预期。上个礼拜我哋探讨过关于积财在天同埋积财在地嘅问题，一起重温一啲片段啦。可能一个人咧，佢嘅金钱越多嘅时候咧，佢慢慢佢嘅心会倾向于放喺金钱会嚟得更加重要。然后整个心思意念就放在我怎样继续能够去增加我的金钱。可能他最初头的时候都是觉得、我希望我能够增加金钱的时候，我可以给我的下一代是会好一点，亦都可以、我可以做多一些神的工作等等等等。我想大部分人都会这样想的。但是不知道到了哪个时间开始说做神的工作那里，可能慢慢是放轻了。又或者他的金钱不断的增加，但是对于去投资在神的工作上面就没有增加到。我们要着重于在天上在神的国度里有价值的东西是多过那个地上那个财富。接住落嚟，继续有请香港神学院院长张天和牧师去探讨关于积财呢个话题。刚才我们延续的话题就是不可以同时侍奉神又侍奉马门嘛。实际上很多信徒都是 both 的，一至六要上班侍奉我的老板，我尊贵的老板就是我的上帝，但星期日我就要侍奉上帝。又或者如果是院长的角色就更尴尬啦，因为你同时侍奉上帝但你又有粮出的，那怎么看呢？这里最重要就是那个主字，就是不能侍奉两个主。即是说呢，其实在我们的生命里面呢，我们不应该有两个主。那我们就自然要想一下、个主是什么呢？主就代表他能够主导我们，他能够管理我们，甚至乎用一个不是那么好的字眼，甚至乎可能操纵我们，影响我们，这个是主。耶稣就特别强调呢，我们如果是有一个主主导我们的时候，如果我们又有另外一个主人的话，很自然呢，我们不可以说两个我都听了话的。当然如果两个的主人都做同一样东西，我们就没问题了。但如果两个主人是很明显方向不同的，那我自然一定要爱那个，即是护这个，或者爱这个护那个的，一定要有一个即是此起彼落的情况。耶稣的重点是在这里的。咁而家跟住咁讲嘅时候呢，就係、一个人可以喺教会里面表现得好活跃，参加各种嘅活动工作，但係个心可以係俾马门嘅势力或者俾马门做咗个主嚟到占据佢嘅。
甚至乎讲得极端于一个做牧师好似我咁样，每个主日讲道，做咗一个传道人所要做嘅事，但系同时可以去侍奉马门嘅。佢意思系咩呢？就系佢一切所做嘅嘢都系俾马门俾钱嚟到去推动住佢。这个是绝对不是出奇的。简单地说，即是譬如说我们去做一份工作，我们看他的人工，这个很自然的事。但是如果譬如说有两份工作，一份工作是人工少一点的，而事实上那个是真的神带领我的，是做很多服侍人的工作，那我究竟我是因为钱来做决定呢，定抑或神的心意做决定呢？嗱，呢度就讲紧究竟边样系主导紧我的。实际上，即系好多传道人，你喺堂会度做有稳定嘅福利同埋薪金，但系如果你去做机构，你系又甚至要自筹薪金。咁我即系你想我选择嗰阵，我拣边条路，我系跟神嘅心意拣，可能我都要挨穷，咁就冇问题。咁如果我拣稳定，咁就可能就变咗神系我嘅。咁某个程度系叫做系俾嗰个金钱主导啦。当然，人生在世有好多好多嘅元素去影响紧我哋嘅。不过如果原则系我先谂钱嘅，咁的确咧系有可能系变成叫做侍奉马门摆先嘅啦。呢个系咁咪冇人喺呢个系咁啊自筹薪金。事实上真系噶，譬如话我都认识真系有好多唔同嘅机构或者传道，的确去要自己自筹薪金嘅。甚至乎我认识，即系喺我哋个年代咧，有啲传道人咧系冇薪金嘅，系咯，系纯粹系透过信徒奉献嘅。嗯，又或者以我为例，我由教会转去神学院教书嘅初期咧，人工系低过我喺教会教，真系要讲粗口，喺教会做，真系会做嘅。点解咧？呢个的确咧系即系有挣扎噶嘛。我不过我咧，因为我有个习惯，我唔问人工啊。我唔系人工，所以我就唔会有。果然修炼到好劲，跟住好啦。咁咧就譬如你啱啱所提到咧，就系咪考虑钱先就系、是、马门啊？即系究竟一至礼拜六咁，我哋做嘢会唔会系侍奉马门咧？咁啦，其实作为一个信徒，佢平日当然系有一份工作啦。佢一至六嘅工作系侍奉神，定抑或侍奉马门咧？其实都可以分到嘅。即是就是至于去找工作的时候，那份工作譬如说那份工作，我讲得极端的例子，那份工作本身是很有问题的，即是甚至乎跟他的信仰有冲突，但是他的人工很高，他的前景很好，但是 另一份工可能他人工少一点，但是他整份工作是不会跟我们的信仰有冲突的，但是他如果仍然考虑那份工作的时候，那就是说他可能那六日他都是一定是侍奉马门的。但是如果他找了一份工作，他虽然人工少了，但是他跟他的信仰没有冲突的，他可以很安心地在那里工作，并且也都有足够的时间、去在他的信仰上面继续的成长的。没错，他在赚钱，但是他都可以是侍奉神。但这个天使到工作官，他是不是带着一种使命或者有神的召命来进入那个行业里面呢？同样调翻转一个佢平日都侍奉紧神嘅传道人，或者一个佢礼拜日去侍奉神嘅一个信徒，但系如果佢系即系有另外一啲嘅动机嘅时候，佢都可以系侍奉马门。我又举一个极端嘅例子，譬如话一个牧师，佢经常接好多其他嘅外面嘅讲道讲座，可能有啲人谂啊，张牧师你系咁咯，咁啊，如果佢纯粹佢就系谂啊。我真的要赚多啲钱，居马费咁嘅时候，這个咧其实都是侍奉马门嘅。即系呢个喺我做咁多年传道牧师嘅时候咧，我系有挣扎过嘅，我都有挣扎过呢个问题啊，我应唔应该接咧？我接嘅时候背后我嘅动机系咩咧？咁样呢个其实就真系要时时刻刻自己要去省察嘅，否则嘅话咧，可能我哋表面上侍奉神，但系实质上系侍奉马门都唔定嘅。好多时候你入去嗰阵，你嘅初心系好，但系唔知道去到边个位置，你就变咗。系啊系啊系啊，真系真系有唔少咁嘅情况出现嘅。金光闪，心中挂，他可是你圣家？山边的鲜花，多姿多彩，你爱吗？他肯跟你回家？你怕硬币很石吗？偏偏需要他。
跟住就讲令大家都非常之不安嘅经文啦，就系、是、你们要变埋所有嗰句啦，周仔穷人啦吓。咁听到呢一句经文咧，相信大家都会打个突。到底信徒需唔需要真系话变埋所有咧？我谂你都俾人问过好多次嘅啫，好惊恐啊！听到我哋要先留意呢个变埋所有去周仔穷人呢一个嘅要求。是一个叫做有一定的英文叫 conditional 的普遍性地针对性的、就是、是针对性的譬如说甚至乎初期教会那些人变卖他的财富然后带去教会、即是凡物公用这个都是针对性如果今天教会说凡物公用的时候我会说教会有几人翻是好啦，咁咧就大家留意到耶稣提出呢一个变卖所有嘅去周济穷人，我想做一个对比，其实同样都系出自喺路加福音，一个系出自喺路加福音第十八章，就系、是、一个我哋一般称为叫做少年嘅官去揾耶稣，咁啊揾耶稣话点样能够得到永生啊？耶稣讲佢啊十诫啊等等等等，然后跟住耶稣就提出话要。变卖所有的周济穷人，然后这个少年的官在其他的方书里记载，他忧忧愁愁的离开，因为他很富有，他拥有很多。这个就是针对这件事，那件事原来已经主宰着他，所以当耶稣要去放低这件事来到去帮助身边的人，因为我们一直都讨论着，原来我这个是我们要做的，就是将我们有拥有的去帮助，而那人不肯的时候，我们就见到耶稣提出这个要求的原因，就是要去搞清楚究竟你的主人是马门定抑或是神，即是当时他们当然是耶和华神，一讲这件事就知道、哦、原来他的主人是马门了、好了，另外一个例子跟着就是第十九章，就是撒该的故事。撒该的故事当撒该和耶稣相遇之后，耶稣跟他说嘛，他说今天要住在你家里嘛，然后撒该就讲，他说他讹诈了边个就四倍归还翻俾人，其实是超出了最高的要求的，最高的要求四倍是讲紧牛羊嗰啲，就不是讲紧金钱嘅。然后跟住仲有一个好重要的，就是他将所有的一半去变卖去分俾穷人啊。耶稣冇责备他，他不是将所有卖晒，他只是卖一半啫，即系对于撒该来讲可能。可能都仲有好多喎，佢自己都仲有好多喎、但系耶稣冇责备佢喎，因为耶稣见到佢嗰个生命嘅转变啊，一个税吏长一定系以钱挂税嘅，但系竟然喺佢同主相遇之后，佢唔再用金钱、用马门作为挂税，佢可以同人分享。其实见到佢个转变，所以话讲嗰个其实背后嘅就系、是。究竟是不是我们的神是马门、如果神不是马门的时候，变卖所有对于我来说可能都不是那么难的。见将三夫浪变难遇见，你说我已变到不可一世。刚才你说一些很个人的职场问题，我突然想问一条问题，就是呢，你點睇教會積財呢？因為我都好中意咧睇啲教會嘅財務報表，我見到有啲又有好多手匯豐啊，跟住有好多物業啊，銀行又有好多錢啊，又或者喺而家呢個比較困難嘅時況，大家即係教會用錢都用到好手緊，儲咗大嚿錢又唔係好敢用咁樣。你點樣睇教會積財嘅問題呢？嗱，教會嘅財務管理咧，其實係同譬如我喺神學院好似好唔同咧。因为教会那个收入基本上是偏向于稳定的，因为他有一班信徒，而教会的机构呢，他没有一班的固定的信徒、所以呢变成他的奉献或者他的收入不一定那么稳定。好了，在个支出上面呢，我个人，这个是我个人呢，我个人呢对于教会积聚太多的财富呢是不赞成的，因为没做事、不赞成的原因是因为教会如果你积聚一些财富，一定是有些目的，有些工作，有些事情要做的，否则的话不应该是保持住。因为我们一般来讲，譬如说我在机构做管理，在个神学院做管理，通常我们要保持住，即是最多我们那个营运的费用多少就够了。
一般機構咧係要長少少，最好有起碼有半年嘅營運費，即係個意思即係話半年冇收入，你都可以運作到半年嘅。但係咧，一般咧教會咧又唔需要咁多添。教會一般嚟講咧，因為佢有固定嘅收入啊。所以那個營運的費用一般可能保持住三個月就夠了，好多唔止。但是如果譬如話教會要積累一啲嘅財富，背後一定是有啲嘢要做的，譬如話佢要擴堂，哦，係，佢要發展或者佢要去植堂，即係我要生多一個堂會出嚟。咁當然嗰個費用是非常大，因為佢未能夠自己自立啊嘛。又或者我要去做好大的事工，譬如说我要支持一个宣教士几多年，又或者譬如说我要定期去支持一些的工作，那么可能我们就要积极，譬如说举个例，我们要开始一间分堂，那故之前要很多钱，或者我来紧教会要做一个很大型的装修，而这个装修是需要的，那么需要很多钱，否则的话我会说教会的金钱呢是应该是用在一些天国的事工上面，真的要周濟窮人，去去周或者幫助一個社會上有需要人做慈惠的工作。小聽完成集，我又係咪做中產最好？唔好咁有錢又太窮，我又捱唔住啊嘛？係咪咁樣係一個結論呢？咁樣咁的確呢個係聖經嘅一個智慧喎。真係噶？喺箴言三十章七至九節，其實嗰度有俾我哋一個好好嘅提醒，但係可能好多人會忽略咗嘅。嗱，嗰度咧據說咧係所羅門王身邊一個朋友阿古爾講嘅一個好有智慧嘅説話，亦都有人認為咧阿古爾係所羅門王嘅筆名，咁即係呢個當然呢個係研究聖經人嘅一啲嘅討論啦。咁但係重要咧係講咗啲乜嘢先至重要？佢講啲咩有智慧嘅説話咧？佢咁樣講，佢話：我求你兩件事，即係同神講，我求你兩件事。在我未死之先，不要不赐给我，即系话好紧要啦，真系未死之前唔好唔俾我，唔好唔俾我啊咁样。好啦，第一件事就系求你使虚假和谎言远离我。嗯，呢个唔系我哋今日讨论嘅啦，所以我唔多讲啦。系第一个第一件事，第二件事就系使我也不贫穷。也不富足。嗱，呢个系去求神啦，也不贫穷，也不富足。赐给我需用的饮食，为什么呢？他有解释的，他有说恐怕我饱足不认你，说耶和华是谁呢？又恐怕我贫穷就偷窃，以致亵渎我神的名。讲到有智慧，你会留意到是不是很有智慧，就是说因为过于贫穷的时候，人容易将财富当成另外一个上帝来依靠，这个我们正话一路都讲的，就常常会听到一些教会被一些不道德的信徒做长执，背后的原因是因为这些信徒有钱，教会设备需要更新的时候呢，就要凭借这些信徒的奉献，甚至乎要央求他们的周济，真的有这样的事的，不要觉得出奇。即使这些信徒生命有很多问题，众人亦都照样争相巴结轮选去做长执，结果教会的方向就不是全凭耶稣，是听这些人摆布。贫穷会容易让教会或者让一个人被财富所限制，失去了自由，所以他就说不要给我贫穷、那有钱呢，免得我亵渎神的名。过于富裕的时候呢，人就容易将自己当成 上帝，或者当财富是上帝、就好像很多不少的有钱的人以为自己可以呼风唤雨，在他们的价值观里面，钱可以买到世界上的一切，钱就变成了上帝，甚至自己就变成了上帝，那哪里他会敬拜到一个真正的上帝呢？富裕会容易让教会让人来到去被钱财来到限制，亦都是失去了自由。所以这个的阿古尔这个祷告呢，是的确很有智慧，因此呢让自己的经济处于一种不贫穷又不富足的情况呢，
就箴言就认为咧，呢个系一种上帝所赐莫大嘅赐福同埋恩典嚟嘅。正啊！当然唔贫穷，亦都唔富足，唔系指紧嗰个数字上几多，即系点先叫贫穷，点先叫富足咧？而系应该系一种只会单单以上帝为上帝，唔会想要对任何人卑躬屈膝，以自己的资本就能够满足自我需求的一种这样的状况。嗯，明白。好，最后麻烦院长，我们有积财的智慧，无论是在地或者在天去祷告，麻烦。天父，求你都俾我哋能够好似有阿古尔呢一种嘅心态，就系唔好让我哋好贫穷，亦都唔好令到我哋好多财富，因为咁嘅时候可能我哋会得罪咗你。主系因为我哋嘅生命系你所掌管嘅，因此我哋求你俾我哋有从你而嚟嘅智慧，让我哋认识到我哋系一个管家，让我哋懂得点样嚟运用你所去托付给我们的，不论是财富、时间和我们的才干，求主你教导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名求，阿们。如果你有信仰危机相关话题想同我交流，欢迎你 at 我恩石转牛角尖的故事 Facebook 同埋 IG， 亦都欢迎你订阅我哋 Show Radio 同埋 Show Podcast YouTube 频道，而家都有埋啦。你订阅咗之后咧，就可以第一时间收听我哋最新一集节目啦。啲连结咧就放晒喺简介嗰度，碌去望下啦。下个礼拜见，拜拜。成功危难里只懂埋怨，我奉献为何你不保佑我，我这么难过你不在，谁说青龙罩爱主心渐淡，累了失望了，你可知怎么信仰原来不像我预期，遗忘掉一颗初心，胡乱信失真的歪理，请你开我改写，我不知绝望，权能在你手，因主引导我。寻觅这一生的福气。
想跟着你，心谦卑去辨识真理，主的爱完全不像我预期，求明白他的心思，凭着信多走几公里，背十架靠紧你，即使信仰原来不像我预期，能重拾起初的心，放于这危急的风气，审判将到负再临，牵引爱主到末后，神常在我心，只想跟着你。故事的声音 Show Podcast。